冷车压板离合器可能有联合的状况，敢若连掉咧、夹掉咧。即摆拖拉机甲倒打，拖拉机甲倒打，即摆倒打。即摆咱这个档位，我即摆甲拍一手，我要嘿一档，冲出去。这个冷车的时候就会有这种现象，差不多半年啊，这个现象才半年啊。个人在想，是不是跟我平常在骑乘很少使用离合器，很少使用这个离合器来做换挡有关系。这个压板跟离合器好像出了状况，冷车较会啦，烧车就袂，烧车就袂。这个现象真奇怪。叫大家分享到这，再见，拜拜。